Hello， 各位兄弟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老头 Old Man。 今天继续我们的进击巨人啊，我们的这个剧情呢，目前已经推转到了，准备要去这个洞窟了哦。啊，我们这个洞窟的欢迎会，我们准备要去找我们的肯尼，然后以及就是我们的这个那个谁啊，克里斯塔啊，也会在那个地方，还有克里斯塔他老爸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在这个开始之前呢，我们先来把剧情看一遍哦，就这个剧情我们看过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艾尔文他老爸的剧情。从小就有的梦想哦，按错了，不好意思，按到离开，不好意思啊，有点操作不太习惯啊。我们直接看这个 ，OK。エルヴィンの働きを経て、現体制の崩壊が宣言された。哦，艾尔文的行动已经让这个王政哦，已经改朝换代了。什么？现在已经就是算是怎么讲篡位吧，把这个王政给踢下来了。人類を思う。あのまま王政に託すべきでした。彼は人類在巨人下的威脅、基岩的威脅下。人人類が尊い。君の使命は相変わらず辛いな。死んだ方がはるかに楽に見える。死了应该会轻松一点。そうしなかった。それは。那是因为。私の理由を言おうか。啊，他没有讲哎。昔から奴らが気に食わなかったから。啊。他不爽那家伙很久了。死之前试一次啊，哦！原来我们的总统萨克雷看那个王政不爽很久了。哦，他对人类是好是坏不感兴趣，他只是单纯想要让这王政难堪而已。嗯，哇，这边就已经相对的说出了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，但是目标一致。以个人先优先，有没有？我的理由是什么？飛んだ思い上がりをしていたようです。私に夢があります。就是想要知道巨人的真相。今から107年前。什么？这是他老爸。壁に逃げ込んだ人類。王によって統治しやすいように。为了便于统治而被国王篡改的记忆，父が唱えた仮説です。父亲提倡的假说。そこに巨人の謎が。巨人之谜。そう。我々はその地下室にさえたどり着けば、巨人の支配就能掌握脱离巨人支配的线索。他一直笑想想要去那个爱莲的地下室。期待有一天能和父亲的假说对答案。哇，这梦想这么的简简单单，但对他来讲是意义重大，因为他老爸就是因为这个假说哦被政府弄死的。好啦，我们直接去这个冰洞窟了，我们去迎接我们的肯尼。我们一样是操作我们的兵长啊，初级。潜入雷斯家领地的教堂，发现一扇通往地下的暗门。啊，对吼，我们也是要救爱莲的哦，都忘记了。什么？同姓的肯尼是亲戚。据父亲亲生前所说，父亲的姓阿卡曼加曾在都市遭到迫害。阿卡曼一族全部都是低等人类，有没有被排挤了？东洋人。瞬间觉醒的经验，似乎有过那种瞬间。
突然バカみたいな力が体中から湧いてきて、その瞬間が俺。我有过那瞬间。よし、準備整いました。因为他们全部都是巨人的后裔。没有啊，乱讲，不要理我。それでお前ら、手を。太。良さそうだ。食物是没问题的，准备要杀人，弄脏双手，哎、欸，直接骑到这边来嘞。来了。哦，这边也奇妙的还原了，做了还原了、欸。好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，砍人大作战要开始了，应该是不会很难啦、啊。哪里啊 ？Hello， 一个，我靠，要头好晕哦！不要乱飞啊，大哥，你是大哥还是大姐啊？哎，怎么没有？哇！太危险啦！哎，可以要去救他们，要救他们。哦，是给他们物资是不是？哎，是要帮我打啊、哦？没有打他们，死吧！我靠，血好多哦，这家伙。搞得我头很晕。有了吧？哪里呀、啊？过来！头昏眼花。有了，救了一个。抓！帅！哇，刀片坏了。所以肯尼出现了。哇！我先去救那个人，先去救那个人，先去救约翰。约翰需要帮忙。秒杀！最终任务击败肯尼。抓掉了！抓！所以你也去死吧！哎，没秒到！我靠，我被炸到了！靠，怎么那么硬啊？下面一只，呜呼！他们人真的很多哎、欸。我靠肯尼啊，原来人都救到了嘛，优先击败掉肯尼。哇！一代。别跑啊！看他刚才装铁，没有一击必杀，可恶！喂，想射我？想射我哈？还不死？可你嘞？哎，打死了！哈哈！我想杀巨人啊！哎呦，闪过了！哇！那什么？菱角吗？哇！差一点。哦！爆炸！帅哦！中了，痛死啦！
被摆一道了吗？哇，被插到了！扣台！啊，全部逃离了。他把我们关在里面。结束，就只有拿到 A 而已。追加新章节，可以在墙外使用爱莲。好的。故事，我就知道是故事啊！这是爱莲的选择。然后接下来会到哪里？爱莲的选择看完才可以接下来后续的发展，好吧？这是必看的。リヴァイたちがケニーらを追跡する一方、洞窟の奥ではロッドレースが巨人化し、ヒストリアは拼命的想要救出被绑住的爱莲。哇，这边发展超快的，他那个中间的那个教唆没有发生，没有出现，直接从这边开始了，马上被救，因为爱莲他意识到其实自己本来就不该拥有这个力量，所以说他想要被吃掉。天花板要塌了，身体也无法挡住。救命！みんな！盔甲。なんだ？悲劇の英雄気分か？初めてってわけじゃねえだろ、こんなの。ま、あの中飛ぶのはさす。私がエレンを。もう逃げられない。絶望了。じゃあ何もせずに、このままみんなで仲良く潰れるか。一起等着被压扁或烧死。私たちが人類の敵だから。每次都交给你，让我有点过意不去。但爱莲，选择你喜欢的方式吧。哦，这个跟之前在那个最早以前的时候一样。什么？交给他做决定。这次依旧。冲啊！他吃了这个，立马变巨人。再度变成巨人。可是我很纳闷，他吃这个对他有什么强化？是增加了硬质化的能力吗？其实我后来有点忘记了。然后那个雷斯王变超大只的，根本就是超级巨大巨人，比超巨大巨人还要大只。那么成功巧妙躲过了。爱莲硬质化，接下来要打什么？接下来是直接在这边外墙哦。把他给打退是不是？啊，我记得动画这一幕也超帅的啊，这边也要完整的呈现的吗？没问题。哎呦，这次又是我，哎，为什么全部都是兵长啊？难道我不能换其他的啊？比如说换爱莲之类的？啊，还是说这个剧情线爱莲比较忙啊，兵长比较闲这样子啊？硬质化能力。途中从王都赶来的艾尔文会合，得知巨人是要前往奥利福德区，做好准备了，要迎击这一只突变巨人。ヒストリア、言い忘れていたが、お前にやってもらうことが
哦，这场战斗结束之后呢，要以正统的王位继承人的身份成为女王。兵团站上顶点，从冒牌货那里夺回王冠的故事。兵長、ヒストリアは父親と別れて、その面倒なしがらみから抜け、なんだ、言いたいことがあるならはっきり言え。つまりヒストリアはようやくレイス家から離れ、哼，好不容易离开雷斯家，找回他自己，现在又要因为雷斯回头，つまりかわいそうかと、有点可怜。啊，他已经知道他自己的使命了，无法避免。就像是你永远是鲁蛇，你依旧是个鲁蛇，无法避免。我有个条件。自己决定自己的命运。几小时后来了。哇，原作重现呢、欸？啊，这是怎么玩？上炮台，发射。哎呦哎、欸，那到底有没有用啊？打这里。哦。看一下打到也太困难，哎呦呦呦，一万一！快点快点快快！趁现在多轰一点。可是我根本不知道他的血量啊！命中他的左手，有，我现在拼命的命中当中。啊！我现在发现有我都没打到，要算准抛物线啊！哎呦呦呦，哎，换了换头了。换身体了，这么隆重的场面，该不会从头到尾都这样子吧？他会不会等下突然加速，像恐怖游戏一样冲过来贴你的脸？你是错觉？好像不会、欸。You get that？ 哇，超大型巨人的两倍啊！体温也非常高。哎，动了。发射！哇，有效吗？应该是没效。比蚕的小便还要有效，这什么冷笑话？听不懂。总而言之呢，炸他的手就对了。我还以为他会就是叫兵长去那边飞到他的前头去切他这样子。看来还是忠于原作，因为这个实在太烫了。你过去，不管是谁，应该都被蒸发掉吧？啊，你看右边的那个罗德雷斯巨人的血量快要见底了。怎么他突然打完就有点空虚的感觉啊？不会吧，这关就这样子啊、喔？好吧。哎、欸，又换了。啊，明明就剩最后一滴，死要撑，结束，任务成功，好哦。所以我们现在干嘛？他还是没有停下来，无法让他停下来。有牵制效果，但是没有办法完全的伤害到他。好了。哇！立马放屁！风向变了，太迟了吗？哦，哦，这画面也是堪称经典啊！哎，脸都不见了，有没有？被磨掉了。要完蛋了！
悪いだ。下がってろ、中道兵だ。哎呦，我们要准备展现我们的实力了。Go！ 原来是跑跑卡丁车啊，没有啦，我乱讲的。现在干嘛？瞄准双手。啊，如果我没有配合好啊，不就 game over？在与罗德雷斯巨人战斗第二阶段，按下 B 可以发射立体机动炸弹。只要与沙夏同时发，沙夏发射的立体机动炸弹同时命中，可以让罗德巨人失去平衡。听声音辨认是不是？听声音，完成射出。好哦。啊我，有我也按了。哇！靠飞，超级没有默契，超没默契耶！好，我要怎么做？再一次，等指示出现一起按。他这个游戏还蛮佛的嘛，他还给我四分半的时间慢慢摸。准备了，准备了，发射，上，哟！有成功了，成功了！同时命中，同时命中。靠，还要再来一次哦！我到底是在玩进击的巨人，还是在玩小游戏啊？我怎么感觉好像在玩小游戏啊？这个小游戏啊！好啦，快点啦！好，准备了哦，准备了哦，发射！高 K K， 所以到底要炸几次？我实在不是很了解，就是了。哎、欸，成功了，炸三次又成功了。有他倒了，就是现在，帅，长跑选手，请你吃土豆。哦，炸掉了那个头。这时候呢，用立体机动装置找到他最后的那个身体在哪里？这个，哎，怎么是我杀、啊？为什么是我？哎呦，这个有趣哦，这个有趣哦。朝目标冲刺。啊哈哈！切肉片游戏，奇袭，太早按了。可是这应该是要由那个啊，应该要由克里斯塔进行啊。好，完了，感觉有点来不及了。欸，成功了。欸，怎么了？啊，有了有了，剧情杀，找到本体了，亲手斩杀了他。老爸再见了。顺势成王。女王としての正当性だけでなく、己の力を民衆に示してみせたのである。その一方で、ケニーはレイス家の地下洞窟から脱出した際に重傷を負い、肯定要死了。死の淵にあった。肯定敗。大やけどにその出血。あんたはもう助からねえな。いいや。他要死了。ロッドのカバンから一つ薬取りたい。罗德的包包偷来的。就能成为巨人，至少应该可以延续生命。それを打つ時間も体力も今よりかはあったはずだ。他打下去，他就变成没有理智的巨人了、啊。我、哦、不想死，想要得到力量，可是
似乎能够明白他当时的行为。他意思就是说，生活没有目标就活不下去了。就连他也是，乌力也是，死去。お前は何だ？英雄か？ケニー、話せ。初代王はなぜ人類の存続を望まない？知らねえよ。だが、俺らアッカーマンが王政と対立した理由はそれだ。哦，喷！俺のせいもアッカーマンらしいな。大家都是阿卡曼。あんた、本当は母さんもなんだ。バカが。我只是他哥哥。ただの兄貴だ。あの時、なんで俺から去っていった。去了。肯尼正式下线，肯尼离线。克里斯塔正式成为王。希特利，西斯特利亚。说实在，我比较喜欢念他克里斯塔，要大家念他真正的本名，真的好难念哦。好，这个桥段也蛮好笑的。当上网了，想要去揍兵长，有种你还手啊！看到都不敢了。好，超幼稚。お前だ。ありがとうな。啊，兵长看似冷酷，其实很怎么讲，心还是很柔的。你看，居然打到全部都 S， 也超猛的啊！可以在另级模式使用肯尼，学会新动作，我觉得没有什么用哎、欸，完全没什么屁用。多了两个地区，解锁104骑兵篇的章节，可从不同于调查兵团篇角色的角度来体验故事。雷枪测试，哎呦，感觉有趣。这个嘞，墙外战斗二，哦，这个又跟剧情没有任何关系了。然后刚刚这边有解锁一个，这是什么？第一话枪声。所以说我要从哪里开始才可以接啊？应该是先从雷枪这边打完，然后再接这个吗？好吧，那我们今天差不多先到这里结束啦，好不好？我们下一集再继续吼。我们看下一集的话是要从哪里开始哦？好吧，今天先到这啦。如果喜欢我片的，左下角订阅，右下角个喜欢，下方留言。我是老头，我们下一集啊，进击的巨人再见面了，拜拜。